刘晓波先生大约是在北京时间7月13日下午5点35分左右去世的。他去世之后，中共急忙忙开了一个记者会，所谓的专家们继续扮演了他们的帮凶的角色，宣布他们成功的把刘晓波折磨致死了。刘晓波的家人呢，他的挚爱刘霞呢，不见了，甚至刘晓波的其他亲人都没办法找到刘霞和刘辉，他们到哪去了？网上流传了很多谣言，但是有一条比较可信的，或者说值得注意的传闻是这样的，说的是今年三月份中下旬，当刘霞第一次把自己九年来所受到的折磨告诉刘晓波，他的父母相继去世，他的弟弟因为受到刘晓波的牵连，被重判跟刘晓波一样的刑期11年。刘霞本人长期被软禁、被监禁，失去最基本的自由，不但得了深度的忧郁症，而且有严重的心脏病。刘晓波听到这些消息之后，他嚎啕大哭，他第一次知道他为中国人所付出的代价不仅是他个人付出的代价，可能他的妻子付出的代价比他要更沉重，所以他做出了一个刘霞都不敢相信的决定，出国陪同刘霞治疗。两个月之后，也许不到两个月，刘霞发现刘晓波已经瘦了一半，然后所谓的保外就医得出的结论是刘晓波已经得了晚期肝癌，所以刘家一直有所怀疑，刘晓波是怎么得这么短的时间之内得了这么严重的不可挽救的疾病，而且是他决定离开中国的时候。所以他们一是在认养，一是在要求希望刘晓波能够出国治疗，一方面是为了治疗肝癌，另一方面想查出为什么得这个肝癌。所以刘晓波所谓的保外就医，实际上他被监禁的情况比他在锦州的监狱还要严重。中国的专家们这一次扮演了帮凶的角色，说刘晓波根本不能出国，身体不行。但是外国专家，即算是两位被拉来做门面的两位专家，他们都发出了最起码的职业道德的声音，刘晓波是可以出国治疗的。但是很显然，中共不会批准，中共也没有批准。刘晓波死了，但是他的家人仍然希望解剖遗体，所以中共国宝们迅速地把刘霞、刘辉更进一步隔离，更进一步控制，更进一步折磨，直到他们昏迷，直到他们糊涂，直到他们签下字火化刘晓波的遗体，同意不解剖，而且骨灰撒向大海，然后刘霞还可以出来感谢党，感谢人民政府将刘晓波折磨致死，将刘晓波迅速火化，将刘晓波撒向大海。